30天，仅凭借一款鞋就冲上了电商黑马榜的第1名，同时热卖榜、粉丝榜也都挤进了前10，也是唯一一家4个榜单同时上榜的品牌。这双爆款 ZX2 和这些户外大牌鞋相比，在用料上大家都是 EVA 材料作为中底，而 ZX2 在脚感不输的前提下，价格只有它们的1/7。充实的后跟、柔软的夹卡鞋面以及加厚的鞋垫，上脚的第一下就可以感受到贴合的包裹感，属于是那种很不挑脚，闭眼买都不会出错的楦型。ZX2 脚感独特的秘密是大家看不到的这块 Super Turbo 减震泡棉，它是镶嵌在高密度 EVA 承托床中的，它的作用就像是床垫一样，可以提供更安稳、更绵密、更舒缓的脚感。那无论是前掌后掌踩就有，哪怕是大体重也都撑得住。第3个原因，一鞋多穿。由于它的舒缓脚感那其实很多朋友买完它都是作为通勤鞋在穿，但是大家不要忘了它也是有户外基因的。在宽大的鞋底中嵌入了 X 抗扭片，哪怕是厚底动起来也是非常稳的。独家研发的外底橡胶，哪怕是光滑的表面，它的防滑性能都不输室内的专业篮球鞋。那对付户外的砂石路更是轻松。所以就是这样一双全能舒服的户外运动鞋，279元的价格，你不想试试吗？